现在进行第3段分解教学。第26式做搂膝凹步，具体做法是这样。这一式做搂膝凹步与第7式搂膝凹步要领、特点、要求都相同，这里不再重述。现在进行第27式手挥琵琶式。这一式的手挥琵琶式与第8式手挥琵琶式要领、方向、要求都相同，这里不再重述。现在进行第28式爱式，具体做法是这样。它的具体要求：手随身转，身体右旋，两手上下引带，使对方的劲随我转动，引开，向前切下去，这叫切掌，往下切，两眼要向前看，后腿要精神贯注，身体略有前倾，不要前俯，重心还是保持在右腿上，精神要贯注。现在进行第29式青龙出水，演练一遍。要求在身体上起的时候，右腿精神贯注，两手上捧，随身体上起，向前捧起。前弓的时候要以后腿蹬进，以脚跟蹬地，前弓身体要整体浑圆，达到内外相合、上下相随，保持好各条身法不变。现在进行第30式三通背，具体做法是这样。这一式的具体要求，在身体向后转腰的时候，要以实腿转，实腿为轴，转换，身随腰转，方向转过来，前脚提起向前迈步，利用往前弓腿，脚到手到，尽量达到整体上下相随。现在进行第31式三通背2，具体做法是这样。具体要求与三通背1是相同的，都是要求它的折叠转换，它的动作圆活。转腰，利用转腰，气向下沉，前腿要精神贯注，根部时候精神上提。再一个就是松沉，利用松沉捧起的时候身体松沉，迈步的时候脚手要相吸，弓腿的时候手是这样，右手高，左手低。它这个要求跟懒扎衣不同之处，懒扎衣是左腿在前，左手高，右手低，这个要求是左手低，右手高，这是不同之处。身法要保持含胸绑背，松肩沉肘，气沉丹田等。现在进行第32式
三通背3，具体做法是这样。这一式是三通背3个动作的完成，有一个根部的动作，与上2式三通背的要领是相同的。在完成的情况下，加一个开合手，根部，进步闭根，根部虚腿虚实要分清，保持好各条身法。现在进行第33式单边，具体做法是这样。这一式单边与第4式单边要领、动作要求完全相同，这里不再重述。现在进行第34式云手1，具体做法是这样。这一式云手要求做到上下相随，这就是上下协调的配合。做到脚到手到，在收回脚的时候，两手随着腰的转动撤回来，松沉下去以后，腰微向右转，松沉，松沉下去，两个手倒换，腿虚实要分清，向前迈步，弓出去要坐外旋掌。在扣脚转身的时候，以脚跟为轴，扣脚带步，右脚往回带步，以脚跟点地，这是一个含蓄劲，就是虚实。左腿为实，右腿为虚，向前迈步，前脚掌向前一踩，使劲朝前发力。这个要求是上下协调，它转换的时候以腰带动整体，所以说在太极拳的要求上，腰为一身之主宰，带动四肢，它的协调的配合。下面进行第35式云手2。云手2跟云手1要求要领完全相同，这里不再重述。36式云手3，它的具体做法是这样。云手3跟云手2动作要求完全一样，这里不再重述。第37式单边，具体做法是这样。这一式单边与第4式单边动作要求是完全一样，这里不再重述。现在进行第38式提手上式，具体做法是这样。这一式提手上式与第5式提手上式动作要求完全相同，这里不再重述。现在进行第39式右高踏马，具体做法是这样。这一式高踏马与第18式高踏马动作要求完全相同，这里不再重述。现在进行第40式
做高探马。具体做法是这样。这个高探马与上一式高探马动作要求一样，为方向不同。这一式是以脚跟为轴，腰向左转，两手相合，左腿向前迈步，弓腿，左手上翻，手心朝上，内合，右手向前沉着，前推要开，要坐腕旋掌，达到立掌。跟步时候，以手合带动步法前跟，要求做到含胸拔背、松肩沉肘、气沉丹田等身法。